今天有粉丝想看咱们挑战穿6级套，再拿一把精致 M416在意图对峙前线赚千万撤离。OK， 这必须安排好吧？随着新赛季的开启 ，M4 也是迎来了它的高光时刻，不仅射速明显提高了，伤害也是非常爆炸，后座还稳好压枪，中远距离都能打，就算是新手玩家也能轻松驾驭。那今天姐姐就带大家一起来看看精致品质的 M4 能否成功夺舍千万。开始之前，能不能给姐姐一个3连支持一波呀？先谢谢大家了。来，兄弟们，趁这个时间先给你们公布一下上期视频答案。上期正确答案是巨锤萨利，恭喜以上兄弟们也是答对了，必须安排上电视好吧？没想到你们还挺厉害。今天这期冷门武器大挑战，你们绝对听不出来是哪把枪好吧？不信的话，那你们注意听哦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，听出这是哪把武器发出的声音了吗？还不信难不住你了。想要在意图打存款，爆丝那是必不可少的，既能爆物资还能爆装备，简直就是美味呀！这不完蛋了，爆了2个最没用的给咱们，最主要的是外围已经有敌人压过来了，看来这波只能跟他们碰一碰了。造他就完了！刚拉到房顶，就听到咱们脚下有个脚步，让我看看是哪个臭小子。直接奖励一个连打带补小套餐，该说不说，这精致的可玩性很高啊，打敌人也是轻轻松松。哎呀，好家伙，远处厕所还躲了一个小老六，别急别急，让师傅留在原地当诱饵，咱们直接从侧边偷偷摸过去，好吧？嘿嘿，臭小子发现你了哟，来吃我一枪吧！拿来吧你！还想溜我，简直大胆！走，兄弟们，咱们也是耽误太长时间了，赶紧下辐射。好样的，刚下来师傅就逮到一个臭小子。这人不是灭队，为了以防万一，直接上高科技，看看附近有没有老六。转了一圈也是没发现其他人，这就有点奇怪了。不过没人更好，来先把狼王宝宝速度刷了。爆金了，兄弟们，这也太爽了吧！不愧是我狼王兄，来看看出什么好东西了。我靠！不仅出了一个金包，还有一把强化 M4，本来精致的就已经很强了，这又来一把卓越品质的，这叫后来的敌人怎么打？这不完全碾压吗？来，趁着还没人进来，咱们速度把周围箱子开了。我操！我靠，牛逼！还好这个箱子没被偷吃，居然开出大金了，我都好久没开出来过了，这必须存加密箱里，好吧？牛逼！哟，光子机来了，真肥！镜头兄也来了，哟，不对，兄弟们，附近有脚步声，脚步在前面停了，来直接送他一个燃烧瓶探探路，看到他了，原来是一只响尾蛇，直接打，让你当老六，活该你破产！哇，突击兵密钥，这东西据说很难获取呀，没想到被我找到了，这就有点爽了。最后再来把矿拿一下，不是哥们，怎么才2个红啊？这爆率有点很难锐评呀。出来刚好红发小子也是刷新了，来一起看看这个爆丝爆率如何。还不错，有件7级甲，刚好可以换上。刷完红发小子，那必须再来把狂沙哥也刷了，来看看狂沙哥爆率如何。哎呦，不错呀，居然爆金了，看来这生哥没白叫啊！来看看是什么好东西。我靠，兄弟们，这个包牛批呀，比咱们身上的还要好，赶紧换上。最后顺手再把绿门也开了，来看看今日绿门爆率如何。今天属实有点一般了，就2个红。本想再来开个白门的，可惜不知道被哪个臭小子捷足先登了，没办法了，兄弟们，时间也不多了，咱们只能先溜了。美好的一天从这里开始。本局收益790多万，也是差了一点，下次咱们继续好吧？